俄乌冲突不断升级，引发民众核忧虑。扎波罗热核电站岌岌可危，核武阴云也似乎并非空中楼阁。游走在清洁能源与致命杀气之间，核人类文明中最为复杂的角色，它的进程建筑见证。你好，欢迎收看《追梦天下》，我是周英奇。俄乌冲突持续了200多天了，焦灼的俄乌战争从军事领域外溢到了外交、能源、金融等多个战场，何时结束似乎还是遥遥无期的话题。而就在不久之前 Zaporizhzhia 核电站的频繁遇袭引发了世界高度关注。位于乌克兰尼伯河 Kakhovskaya 水库河畔的Zaporizhzhia 核电站是乌克兰最大的核电站，年发电量近400亿瓦。根据国际原子能机构最新数据，按照单台机组的总装机容量，乌克兰的这座核电站呢是跻身全球第10位，也是欧洲最大的核电站。它先进的核电技术也为多个国家提供了电力。可是战争和区域的不稳定性带来的物资缺口等等，让人们联想到了福岛和 Chernobyl 核事故的可能性，引发了对核电安全的恐惧和忧虑。这些建筑到底如何保证核泄漏不会再次重演？面对使用较为清洁的核能不可避免的将来，人类先进的技术又是如何担保不会是一把双刃剑，而是安全系数最高的建筑呢？随着俄乌双方在扎波罗热核电站附近的战事不断升级，引发当地民众与社会各界的高度关注。持续不断的战火导致周边很多地区陷入断电的状态，数百万乌克兰居民都将在这寒冬来临之际面临缺电挨冻的困境。9月21日，在纽约参加联合国大会的国际原子能机构总干事拉斐尔·格罗西表示，已启动扎波罗热核电站安全区谈判。在持续炮击之下，扎波罗热核电站的物理完整性遭到多次破坏，意外随时可能会发生。有专家表示，如果扎波罗热核电站发生爆炸，其危害程度将远超1986年的切尔诺贝利核电站事故的10倍。Оно и детям, и взрослым попадется все это. Конечно, страшно, что атомстанция взорвется. Вот, оно рядом. 'Безпека от войны есть. Слава Богу, скосили пшеницю. Ничего такого не случилось, пшеницю сдали. Ну, тоді було трошки безопасніше. Сейчас начали обстреливать.1200辆大巴驶入城市，当地50000居民被告知必须要在2小时内打包好行李并迅速撤离。他们并不知道具体发生了什么，他们以为过2-3天就会回来，然而没有人能够猜到这将会是永远的告别。普里皮亚季，一个乌克兰的边境城市，他的命运将永远与切尔诺贝利捆绑在一起。1970年，普里皮亚季与3公里外的切尔诺贝利核电厂同步建造，为的是给这里工作的高精尖人才提供一个完美的家园。文化宫、电影院、游乐场、大型超市、医院、学校等等，在这个苏联精心设计的5星级模范城市应有尽有。然而1986年4月26日的凌晨，切尔诺贝利核事故的发生改变了这原本美好的一切。一夜之间，普里皮亚季变成了空城。由于辐射，这里被军队隔离，直到2011年再次向人们有限制的开放。重新进入普里皮亚季，就像乘坐时光机回到1986年的苏联。这里像一个时光胶囊，将1986年的苏联冻结在这里，
如果从局部看，你不会觉得有什么特别之处。这样的废弃楼房在很多城市中都能看见。不过，当你想到超过300栋这样的废弃楼房集中在一起，总面积超过65万平方米，就会心生一种诡异的死亡暗示。许多建筑的入口已经被树木掩盖，拨开树木走进去，小心翼翼地踏上满是锈迹、摇摇欲坠的铁质楼梯。只见墙面已经剥落，水泥地面上都是沙粒和碎玻璃，摩天轮上锈迹斑斑的座位，游乐场里已废弃的碰碰车，孩子们的欢乐和笑容再也没有出现过。在切尔诺贝利事故发生后的第9天，爆炸引发的大火才被扑灭。大量被炸开后到处散落的放射性建筑石块需要被清理回核反应堆中，并且要在核电站的外围建造一层钢筋混凝土结构的保护壳，来减少辐射扩散。人们将这个保护壳称之为石棺，动用了40万立方米混凝土和7300吨金属框架，花了噩梦般的206天，石棺终于搭建完成。36年前的 Chernobyl 事故不仅仅是一次性的，核电站反应炉破裂，释放大量放射性物质，造成了几十万人失去生命、搬离家园那么简单。实际上，它还是一个持续释放核辐射的定时炸弹。大部分的燃料和废料当时还存放在里面。1980年在处理的过程当中，他们只是建造了一个临时的钢筋混凝土石棺给盖住它。这个办法显然不是永久的，而随着水泥建筑的风化和人们的担忧，1992年乌克兰正式就如何使切尔诺贝利核电站变得更加安全的问题向全世界征求了意见。最后一个被称为方舟计划的方案被采纳，全球最杰出的工程人才共同设计了一个独特的解决方法，再造一个比自由女神还要高、重量超过埃菲尔铁塔3倍的一个巨型的金属拱顶，世界历史上人类所造的最大的移动建筑物，将原有的石棺再造了起来。各国合力筹资，集思广益，最后如此高难度的工程到底是怎样完成的？切尔诺贝利的新保护罩在1997年开始动工，施工地点就在切尔诺贝利核电站300米远的地方。新保护罩的构建实际上是在意大利建造并预安装的，构建必须通过海运运往乌克兰，然后用卡车运到切尔诺贝利的现场。他们动用了18艘船和2500辆卡车才完成了这项艰巨的任务。整整30年，新的保护罩终于将切尔诺贝利彻底封存。有了这个新保护罩，人们才得以重新踏上普里皮亚季这片无人境地。据了解，新的保护罩起到了阻拦作用，只有5%的放射性燃料和废物被释放到大气中。虽然切尔诺贝利的周围仍然不适合人类长期居住，但短暂的停留并不会对健康造成危害。而破坏力巨大的核电事故最严重等级的已经发生过2次，另外一次是日本福岛县2011年3月11号发生的福岛第一核电站事故。尽管已过去整整11年，但福岛核事故的影响仍在持续。据悉，福岛近海捕捞到的鱼类仍被检测出放射性物质超标，包括中国在内，全球近20个国家和地区依然对福岛等地的食品实施进口管控。2021年2月13日，日本福岛县东部海域发生里氏7.3级的地震。几天后，日本东京电力公司称，福岛第一核电站5-6号机组反应堆厂房上的乏燃料池有部分水溢出，但所幸没有流出建筑物外，对外界没有影响。
但公司在对福岛核电站的1074个核污水储存罐进行检查之后发现，其中有53个储存罐因地震发生位移，偏差在3厘米到19厘米之间。而福岛第一核电站内现有超过100万吨核污染水，全部储存在大型储水罐中。由于储存核污水处理过程中产生的污泥的容器最快将在2023年4月底除满，日本政府在2021年4月13日正式决定将福岛核电站上百万吨核污水处理后排入大海，引发日本国内及周边国家强烈反对。福岛核事故已过去11年，曾经被划定的避难禁区正在不断缩小，但原居民愿意返乡的却寥寥无几。有专家认为，福岛储存的这些核废水危害可能持续数千年。2002年7月22日，日本核监管机构原子能规制委员会正式批准了东京电力公司福岛第一核电站的核污水排海计划，这引起了一片哗然。你要知道，围绕福岛第一核电站上百万吨的核污水足以填满500个奥林匹克标准游泳池。那按照这个计划呢，2023年的春天他们就要开始长期的向太平洋排放所谓的放射性物质达标的核污水。而媒体呢刚刚才报道，东京电力公司在9月15号公布了在对福岛第一核电站的核污水实施了他们的净化之后，铯90的活度是大约为国家标准值的3倍。可是呢，因为在之后的检测中低于标准值，所以东电认为这只是暂时现象，尚不清楚。之前又多次有日本媒体报道，东电的过滤系统这个 ALPS 曾经多次发生故障，所以这些不确定因素都加在了一起，让全球各界对于东电放射性物质达标的数据呢打了一个大大的问号。而且除了对硬件设施我们有疑虑之外，人们对东电的信誉也存在很大的不信任。2011年事故发生之后呢，东电就被指出曾经多次篡改和隐瞒数据，而且在去年福岛事故10周忌之时，时任首相菅直人回忆说，事故发生之后，东电社长到了首相官邸，他直接跟菅直人说，福岛核电站已经没有办法控制了，东电的人员必须全部撤离，把核电站要交给日本自卫队来处理。那菅直人就没有允许东电这样去做。可是从这个事件当中，我们就非常清楚的说明了一个问题，就是东电在关键时候是多么的不负责任。一旦潘多拉的魔盒被打开，那么它所带来的后果无法预测，而核的危害到底影响有多大？下节回来，我们来回看结束了二战的原子弹在广岛和长崎造成的毁灭性破坏。1945年8月6日，在第二次世界大战末期，一艘 B-29 轰炸机将历史上第一颗原子弹投在了日本广岛，这是人类历史上第一场核武器空袭行动。爆炸造成广岛市超过10万人死亡，城市几乎被夷为平地。1945年，第二次世界大战已经接近了尾声，但是为了使日军尽快投降，美军决定对日本投放原子弹，迫使日本签署投降条约。当年的8月6日及9日，美军分别向日本的广岛和长崎投放了原子弹。广岛的原子弹代号为小男孩，爆发之时的冲击波和风浪，造成了相当于12级台风乘以10的威力，不仅是摧毁了建筑，地面的热度如太阳照射的1000倍，导致的木建筑自燃起来了，同时还释放出美国的科学家远远没有预估到的强烈的核辐射，瞬间毁灭了一座城市，
也造成了几十年里广岛的核辐射效应一直存在，癌症、白血病死亡人数一直异常的攀升。当年日本政府呢，也因为国土稀少、人口密集，为了要缓解人口压力，迫使了日本政府在短期的时间内就开始对广岛和长崎原子弹爆发的方圆几十公里内进行了战后的重建。时隔77年，我们去看看广岛和长崎现如今怎么样。2022年8月6日，在日本广岛市的和平纪念公园举行了遭原子弹轰炸77周年的纪念活动，包括日本首相岸田文雄、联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在内的3200余人出席了纪念仪式。首次到访广岛的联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在会上表示，核武器是愚蠢之物，呼吁日本作为唯一遭受过核武器攻击的国家，应在走向没有核武器的世界过程中加强与联合国紧密合作。据日本官方统计，截至2022年8月6日，广岛因受原子弹爆炸影响而死亡的人数达到33万3907人。原子弹爆炸让广岛一夜之间成为了世界名城，人们对广岛的记忆大多还是停留在蘑菇云过后满目疮痍的废墟之上。但历史终将远去，战争带给人类的伤痛逐渐在被新的建筑所掩盖。这座废墟之上的城市迎来了他们最重要的修复者——丹下健三。丹下健三是世界知名的日本现代派建筑代表人物，也是亚洲首位普利兹克建筑奖得主。广岛和平纪念公园和原子弹爆炸纪念馆是丹下健三在二战后的第一件作品，出色的建筑设计使他开始在国际上崭露头角并受到瞩目。看似简单的设计实则暗藏各种玄机。广岛和平纪念公园是以广岛的城市尺度为意识进行规划设计，中轴线贯穿南北，北侧以原爆堂为起点，南侧则是和平火炬、马鞍形慰灵碑、和平纪念馆。战后的废墟在丹下健三的巧妙设计中重新崛起，曾经的炼狱重新变回人间。步入和平纪念公园，最引人注目的莫过于原子弹爆炸圆顶屋残骸，它是广岛原子弹爆炸之后保存下来的唯一遗址。由捷克新艺术建筑师简·勒泽尔所设计的这座新古典主义建筑为广岛县产业奖励馆，是当时广岛当地重要的会展场地。如今人们只能通过裸露在外的钢筋穹顶和残存的外墙来了解其昔日的风貌。尽管公园的设计使到访者了解了这里曾发生过的恐怖事件，但从原爆圆顶的外观到纪念馆的内部，整个公园呈现的气氛是和平与新的开始。丹下健三通过水、大自然和开放的空间元素，鼓励人们将其作为普通公园来享受，而不仅仅是作为沉重历史的反思。现如今的广岛已是一副现代都市的模样，人口约119万，一座座别具一格的建筑拔地而起，眼前这座被赋予剧院般表皮的垃圾焚烧厂因其炫酷的造型成为广岛热门网红打卡点。竣工于2004年的垃圾焚烧厂由建筑师谷口吉生设计，纪念1945年原子弹爆炸50周年而建造的一系列建筑中的一座。谷口吉生是日本近代建筑运动著名人物谷口吉郎的儿子。1964年毕业于哈佛大学建筑设计研究生院，师从格罗皮乌斯。他著名的代表作是对纽约现代艺术馆的扩建，以让建筑消失
和以景观和两大面玻璃窗来增强可视感的外部设计手法，改善了展品、建筑与城市之间的关系，对20世纪后的现代美术馆有着很深的影响。干净、通透、明亮的垃圾处理厂颠覆了人们对垃圾场的固有成见。透过两侧大片的玻璃落地窗，可以看到最先进的焚烧装置，荧光闪闪的巨型机器仿佛有种未来世界的感觉。在整座建筑的中央二层，有一条通透的走廊，名为环保走廊。它将内与外巧妙地连接在了一起，不同角度的开口设计框住濑户内海的优美景色，好似一幅幅精美油画。独特风格的设计手法不仅改变了工业建筑的形象，亦为城市创造出一处公共活动场所，提升了建筑作为城市公共设施的价值。坐落在山坡的这座造型别致的婚礼教堂犹如丝带般蜿蜒，两条丝带象征着两条不同的生命轨迹，因为爱和承诺而聚集，给了新广岛人信心和勇气去面对过往的灾难。它打破了传统教堂的模式，缠绕的楼梯取代了屋顶、墙壁和地板，产生出新的空间。两座楼梯最终在约15米高的顶部汇合，形成一个平台，就像是两个生命经历各不相同的人相遇、携手共进。而长崎是继广岛之后世界上第二个被原子弹轰炸的城市，造成7万多人死亡。此次轰炸也迫使日本向盟军无条件投降，结束了战争。位于日本西端的长崎市与中国上海相隔仅800公里，自古以来就是沟通中国与日本的桥梁。在日本锁国时代，它是少数对外开放的港口之一，英国、葡萄牙、荷兰都是从这里与日本有了密切关系。因此行走在长崎市，可以看到充满浓郁欧洲风情的别致建筑，其中最有代表性的是哥拉巴公园。园内的英国商人汤马士·布雷克·哥拉巴宅邸是日本现存最古老的木质洋房。经典的木质建筑还有大普天主堂，是现存最古老的哥特式教堂。有别于以往的尖肋拱顶，这座教堂采用一种古老的日本方法，用竹子来创造天花板的曲线，然后用石膏覆盖。教堂内最古老的彩绘玻璃可追溯到1879年教堂改建时设置。这些幸存下来或者被修复的花窗艺术，如今依旧能给人们带来视觉和心灵上的震撼。2005年，由著名建筑师威严武设计的长崎县美术馆，为这座城市注入了新的活力。设计巧妙地利用当地的一条运河，将美术馆从中分成两部分，而横架其上的一座人行天桥又将美术馆的两部分连成一个整体，动与静的完美融合，被众人亲切地称其为会呼吸的美术馆。如今这座几乎被炸毁的城市在重建和修复中，逐渐建立起自身独有的建筑与文化标记。如何面对战争的历史，如何重建城市的魅力，广岛和长崎交出了自己的答案。随着俄乌冲突的持续发酵，城市和历史建筑正在大量被摧毁，国家难民危机也令人心碎。据联合国数据显示，超过740万乌克兰人逃往邻国，而700万人仍在乌克兰境内流离失所。以参与人道主义援助而著称的板茂建筑事务所和志愿建筑师网络 VAN 一直在为乌克兰建设纸质隔断系统 PPS 的紧急避难所，
这些避难所分散在乌克兰以及周围的邻国之中，为难民提供了一些些私密的空间。而今天我们通过回顾历史遗留下来的建筑，不难发现，无论是和平公园、纪念馆，还是原爆穹顶等，人们在其中可以看、可以听、可以感受和想象到战争带来的恐惧与无助。这些带有无限遗憾的建筑，是建筑师给我们带来的警示。试想一下，如果我们每一天要担心炮弹是否会掉到家里，食物必须要依靠配给，丈夫或孩子明天是否要上战场，或是否能从战场上归来，生活将怎么继续？还会有人渴望战争吗？和平来自不易，我们每个幸运儿都应该珍惜当下，更要以人类集体的智慧、无限的包容和勇气，教育下一代如何捍卫和平。